不要以为挖掘机液压泵更换了就能解决问题的。今天聊一个维修工检查失误而更换液压泵的故障案例。客户买了一台现代200干9的二手挖掘机，买来以后一直都是行走跑偏的故障现象，请来的修理工判断是液压泵有故障，建议客户更换液压泵，但是换了新的液压泵以后还是同样的问题，排查很久都不能解决问题。我们收到客户求助以后到达现场，发现这是一个很低级的错误。上一手的维修工把比例电子法的1级压力管接到 P2 泵的负反馈油口上了，使 P2 泵的负反馈油口一直都有35公斤的压力， P2 泵的斜方角度始终在最小位置，液压泵也只有最小流量输出而引起的故障现象。而接手的修理工没有仔细检查，按照原管路进行安装，导致故障一直存在。处理过程也很简单，把接错的线导管恢复以后，挖机就恢复正常了。这样的错误应该谁来买单呢？关注我，每天分享挖掘机维修知识。